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您现在所收看以及收听的节目是台湾 APP。 今天在节目当中呢，我们邀请的是台湾已故作家韩良璐的先生，同时呢也是国立台湾艺术大学传播学院的院长朱全斌朱老师，来跟我们一起分享他太太的作品。那么接下来这个单元呢，我们再继续跟老师聊一聊他跟太太之间相处的一些小故事。老师，这个我们其实我在这个做这次的访谈之前，我做了一些功课哈，我听了一些这个您太太上的一些广播节目啊，甚至您自己的广播节目，但是我自己不知道我这样子的观察对不对啊？您太太是一个很外放、很热情的一个人，但是我今天跟您第一次接触哦，您是一个很温文儒雅的人，你们个性上其实有点算是有点截然不同，我不知道你们自己在生活的相处上面是不是有一些算是 match 吗？还是说其实是有点冲突的？我们应该是比较属于互补性的啊，就像我觉得他韩良璐的个性很明显，大家都可以看得出来嘛哈，就是说非常的感觉到比较外向一点，然后比较有什么说什么啊，就是说直言不讳的。然后我就像你刚刚讲的，我可能会看起来比较斯文一点啊，可是我觉得一般人看到的都是一个所谓的社会我的部分啊，因为你通常比较内在思维的部分外界是看不到的。那就像我刚才有提到，韩良璐他其实是一个需要大量时间跟自己相处的，其实是一个非常 private， 就是很内在也需要很多空间的人。是。那站在家里面的我，也跟外界看到的我其实是不一样。我不是说在家我就变得不斯文，而是说我在家里面其实是会反而会比较外放一点啊，那么因此呢，我觉得所谓的互补性，就是说一个你看到就是说外界看到的那个互补是怎么样，其实我觉得我们真正相处的好是我们在家里面的时候，那个时候其实在家中的时候，某一些他在外界看不到的那种脆弱的一面，或者有的时候所谓的遇到事情可能会比较举棋不定啊。不像外界看到的这么好像就是说可以独断独行啊，讲独断独行也不对啦，就是说很有主张啊，的那个他是不一样的，所以呢我觉得在家里面可能外面人家就是说可能会在外面觉得是说作为一个丈夫或作为一个男人，好像说在人家外界看到的眼中似乎是说都是太太做主，好像这个有这样的一个印象，其实在家中完全不是这么一回事啊。所以我觉得就是说现在人都鼓励要发展他的多元的性格嘛，那其实我们早就是在这样过了啊，那么我们都是不会很压抑或者很保留自己某部分的一个性格，而我在这个两个人的这种化学作用当中，我也很庆幸说我们都可以在适当的空间，比方说在家中也可以非常的配合的来，是啊，然后外界呢我就是可以作为一个欣赏者来看待他的外在的表现，而并不觉得就是说自己有一点好像说也许是成为一个陪衬的角色，我完全没有这样的想法。是。对，所以不会再给你很大的压力吗？没有压力，一点压力都没有。因为我在做功课的过程当中，其实很多你们共同的一些朋友，他们都提到，其实您以前的生活其实真的是以你太太为中心在过的哈。你应该这样讲哈，就是说我不能说我是以她为中心，而是说每一个人有不同的专业啊。那其实她是一个作家嘛哈，她其实她比较像是一个 talent 型的人，是啊 ，talent 型人他本来就是需要比较活在镁光灯下面的啊，那难道你说所有的就是说非镁光灯型的人，他跟镁光灯型人在一起，他就是变成是居于陪衬吗？是，其实并不是这样讲啊，而是说，但是如果同样两个人都是在镁光灯下面，那是不是就是要抢那个风头了吗？哈，那很多的你会感觉到说，也许那样的一种搭配感觉是匹配的，可是这种匹配它可能并不见得会造成一种婚姻的幸福，是，而是说，我觉得这个其实就是人有没有活出他的特质，然后你是不是可以彼此欣赏对方的那个特质。至于社会的眼光，我觉得那是属于社会眼光的部分。那跟我们个人的相处，就是你如果自己不能看待自己的生活，自己是不是自己喜欢的，而要透过他人的眼光
来觉得说，来评断说我们这样相处是不是对的？我觉得这样有点本末倒置啊，是。应该就是说两个人相处，应该就是说能够学习怎么样的彼此欣赏是比较重要。嗯哼，但是你就是很乐于支持他嘛，在背后这样子 push 他，或者是说当他一个支柱嘛，对不对？其实也没有哎，其嗯哼。实其实说实话，就是说，比方说他写了那么多书，我其实也并没有都看他的书哦，是。啊，对，而是说。因为跟着他，其实就是有比较多好玩的事情啊，就是说，比方说他就会有比较好吃好玩的，然后因为他是属于我常讲，就是说，他虽然是个妻子，他也是我们家的康乐股长啊，那跟着这个康乐股长，就是生活会比较多彩多姿、丰富一点。很多乐那并趣。不表示说我就没有我自己的内在世界啊，嗯哼。只不过我的这个内在世界的部分，也许它是比较静态的，或者它不是镁光灯下的，因此外界的看不到。是，所以我就是说，有的时候我们看事情都不能太看表面，对，嗯，是，老师。不过，就像我们上一段节目有提到，就是说你们早期是在这个电视台媒体圈工作，哇，这个在这个媒体圈工作，就是你们两位认识的机会吗？您那时候算是对他一见钟情吗？我们开始是朋友，没有错，嗯哼。就是开始我，因为我开始是在电视台做制作人，然后他是我找来的编剧。是。啊，是开始是朋友啊，找来做编剧，然后久而久之之后，觉得我们性格很合啊，很互补啊，然后才在一起的。所以我觉得可能是这样的话，应该比所谓的一见钟情来得还比较可以抵挡这些不同的人生的起起伏伏吧啊，是，因为你经过一起工作的这个磨合期。知道两个人是可以相处的，我觉得这一点是很重要啊。嗯哼，反而如果说基于一种激情哈，或者很浪漫的一种不切实情际，怀、不切实际的嗯一种想象，两个人在一起，事后才发现说哦，很多跟我想象的不哼，不一一样样，啊，那反而路走的不久。幻对，灭了哈、哦。对。那您最欣赏他的部分是什么？我其实最欣赏他的就是真的部分，就是啊哈，就是有话直说，是，然后不掩饰。然后也不会，反过来讲就是不虚伪了啊。嗯哼，那我觉得就是说，从来不用担心说他跟我讲的话，是不是别有用心，或者并不是真在讲真心话。我嗯哼。觉得这个是我最欣赏他的部分，而且我会觉得就是说，他对外，跟他自己内心的想法，这个中间几乎是没有什么差别的。就换句是，话就是说不会。不戴面具的一个人，这是我嗯哼，最欣赏的部分。等于是你们两个的关系有点像是良师益友嘛，相辅相成这样子嘛，哈，彼此都是对方的对良吗？师益友，对，嗯哼，是。不过呢，接下来这个问题我一定要请教老师啊，这个实在是太有趣了。那个您太太啊，之前在上媒体的时候有谈到你们第一次回到北投，就结婚之后第一次回到北投哦。那时候邻居看到你们，看到你的时候，第一个反应是什么？我觉得实在是太有趣了，是跟听众朋友分享一下。邻居吗？对，我不太，因为北投是他的家乡，并不对，是我的家乡。就是说他的个性方面啊、哦，那个邻居好像说，你怎么会娶到她？是不是？我现在想，大概你知道是什么，就是他碰到他的小学同学了哈，然后邻居也同时也是他邻居对，然后邻居就告诉我说海良路小时候好恰哦，说他很恰。然后呢，就看着我，就带着同情的眼光啊。他可能觉得说，那么恰的老婆，你可能日子不好过。其实我就像我讲的，他可能看啊，是他小时候是他性格原型的某一部分吧。啊，嗯哼，那其实邻居可能没有看过他很脆弱的时候吧。是，对对对，嗯，就是他个性很真嘛，对，很真，哈，哦，对。那你平常的相处之道呢？相处之道，我觉得相处之道就是说，但是跟越夫妻相处，难免都会有就是意见不合的时候，哦，你或们者也会有当然有，当然有啊，啊，嗯哼。或者有什么冲突的时候，可是呢，都不要把这一个障碍哈，把它延续太久啊，是，就是说都要回过头来想一下，就是说两个人是不是肯定这个关系。是不是希望肯定这个婚姻，希望路可以走下去？如果是的话，就不要把个人的面子啊，或者什么自尊呐啊，放在是，很前面。所以我觉得我们两个很特别，就是我们彼此都是属于
会先去低头的人，也就是说，啊哈。所以往往说冷战的话，也许不到一天，那个事情就结束了啊。就是所以，我觉得相处之道就是说，都要跳出来，想说你到底希望怎么样嘛？如果两个人冷战的话，两个人都会不开心嘛，哈，那日子两个人都难过嘛。如果你觉得都很肯定，也很喜欢对方，那为什么要那么在乎那个面子的问题呢？我觉得就是说都要。回过头来想一下，说这是不是你要的关系？你要的话，然后你就应该努力的去让它走下去。这就是你们的这个相处之道，大家各退一步了哈，这个为对方着想一下。不过我们来谈一谈这个，就是说你们从英国回来之后，其实您太太好像也投入了一个南村落的一个空间的营造嘛哈。当时候她为什么会做这样一个决定啊？那一段时间是不是也带给她一些改变？那个这讲起来就跟我们在英国的那几年的那个居住的经验啊很有关系。我们在英国的时候，其实有参加很多英国的这一些文化性的社区活动啊，比方说到不同的街区，他们都有那一种人带着我们去讲述这种街区里面的故事啊。那么认识一个居住地方它的一个历史的背景啊。那么就是非常轻松的啊，然后有一个带路人，然后带的十几二十个人。在讲述这个故事，所以你慢慢就会对这个区域会有了他的情感啊。那这样的事情其实在台湾呢也是可以发生的啊。所以呢，我们在英国的那个经验，很多的除了这个不管是去认识不同的街区，然后进而呢也有就是说，比方说在饮食文化方面哈，我们也去参与到很多的各国异国料理的那个学习啊，学习不光去学习怎么烹饪，也把这一个所谓的饮食文化人类学的那个立场来了解，就是说哦，饮食食材跟一个地域它的环境啊，或者它的文化之间的关联是什么？那这些东西其实通通都可以在台湾发生哈，所以呢，那个时候我们看到这个南村落，你去南村落就是在我们居家的隔壁，正好他在招租嘛，那我们就说哦，就把它租下来。当时并没有想到说要做什么，所以开始呢还在摸索当中。那么先从这个跟林语堂故居合作办那个润饼节，办润饼节之后呢，慢慢的才想出来说，哎，我们可以把我们在伦敦所参与的很多活动，把它移植过来。所以呢，才慢慢的有南村落，后来帮忙比方说帮台北市政府。做的文化护照里面呢，就是我们都是小型的每一个活动可能都不超过40个人，然后在这样的一个可以 handle 的这样的一个规模下面呢，可以做比较深度的一个比较密切的这样的一种知识的传递跟分享所以我觉得跟我们的英国的生活经验是很有关系。这个前后大概有7年的时间嘛，对对不对？就是对推广一种乐活休闲的那种是。缓慢步调这样子的对哈。对对，不过呢，我们刚刚有介绍这2本书，一个《台北回味》，还有这个文化小露台，其实里面当中描写了很多这台湾的饮食文化跟这个社会观察等等哦。但是我也注意到，其中书里面的严长寿先生有写一篇序哦，就是说您太太是一个做什么像什么的人哦。您太太真的是这样，在工作上面是真的像是这样子，他所描写这样子一个人吗？我觉得他是一个他虽然很有好奇心，但在工作上面他有一个特色，就是说他不做他不擅长的事情，他也不做他没感觉、没有热情的事情，所以呢，他都是只挑他爱做的事来做。所以我也觉得他也很幸运，因为很多人他可能在工作中，他可能就是说为了要谋生啊，他可能并不见得做的事情是他爱的。那韩良露他的我觉得他的幸运的地方就是说，他做的事都是他爱的。因此，当你在做你爱的事情的时候，你就会变成做什么像什么乐在啊，其因为中。你就是对你就是付出你全副的精力去做。不过老师其实在这个台北回味这本书里面，其实也包括了一些台湾人的台北人的一些生活记忆嘛，这当中也包括你们2个人之间的一些故事吗？我们两个算是都是，他是北投长大的但是也很小，他大概高中就搬到台北来了。那我是从小就是台北人，老台北哈，所以我们对台北的那一个成长记忆呢，都
有很大一部分都是可以沟通的啊。就像在《台北回味》这本书里面所提到的那一些店家啊，或者那些店家可能现在已经消逝了，可是我们两个人都共同都有相同的记忆，虽然我们那个时候不认识，可是都说哦，原来你也喜欢去那一家，那我也常去啊，诸如此类的哈。那像台北几十年的这个成长啊，已经变化非常非常的大。那有一部分有时候你会觉得很寂寞，因为你会觉得说啊，过去你曾经记得的一些已经消失的事物，现在都没有人知道了，可这个却可以成为我们可以交谈啊，或者有共同经验的共同话题。一个话题啊，所以你可以这样说，对，所以你们两位都很爱吃吗？还是？我算是蛮贪嘴的，我们的那个命盘两个人的八字当中都有食神作命，所以你们那时候在可能还没结婚的时候，其实就很常常去这些书中里面写到的一些景点去做。对，可是我们不见，当时是不认识对方的，但是我们会去，对。去类似的店家，对，所以您读这本书起来应该是更有感觉嘛，对不对？哎，很对多对，很多你们在当中的一些回忆都在里面嘛。哎，是的，您这个有没有在这个过程当中有发生过一些有趣的事情啊？比如说您跟您太太相处的时候，到这个台北的一些小吃的时候去吃消费的时候，有没有发生一些有趣的故事可以跟这个观众或听众朋友一起分享的？有趣的故事就是。我不知道怎么讲有趣啊，就是说，但是我们通常都会对那个消失的味道都会比较敏感。也就是说，尤其现在很多的老店，它变成是新一代在经营之后，那第二代它有的时候会为了要节省成本啊，或者要增加效率，那它就会减少那个工序啊。比方说，一道菜它原来可能经过好几道手续啊，才可以把它做好，但它就会为了减少那个让它菜快点做出来，它可能里面就会省略掉几道程序。那这个东西其实是会影响到那个菜最后尝出来那个味道。那我们两个都可以共同的就是说感觉到这个味道不对了啊。那但对于年轻人来讲的话，因为他从来没有吃过。这个菜的正宗的做法是什么样的感觉？所以他就吃不出来，他可能会觉得就是说，哎，没有像你们讲的那么好吃。没有好吃的原因，就是因为它里面有省略掉一些不能省略的工序嘛。所以呢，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可以沟通的地方。对，那也就是说，透过这个饮食，我们其实发现有一个我们共同的语言吧。对，老师最后一点时间，我知道您现在在整理您太太的一些作品嘛，您可以谈一下您接下来计划是要怎么进行呢？像我刚今天有提到，就是他有20几本书啊，都是可以出版的。那另外有一个大的计划，就是说，刚刚你也提到，就是说他在英国有学占星学。其实他不光学了占星学，他回国之后，他有教7年的时间，他都在教占星学。所以累积了7年的那个教学的录音带啊。那我们现在也在跟他的学生在整理啊，整个把他的7年的这个心得，还有心血，也会有20多本书所以呢，加起来一共有40几本书，四十几本，都会陆陆续续的出版。那首先在今年的12月份的时候，就有一本叫《露水京都》，那这是他。结集他多年关于京都的，他京都是他非常喜欢的一个城市，日本京都，日本京都对的这个经验啊，还有他的心得所累积的一本书啊，那这个在12月份会出版。那明年4月份的时候呢，另外我有一本他跟这个鲤鱼啊，就是这个美学家鲤鱼的这个闲情偶记哈，那个是会明年会出的一个关于生活美学的书。那另外我们关于占星学的书也会从明年4月开始出版。所以呢，虽然他现在跟我们不在一起了，但是很多喜欢他的读者啊，那么还是一定很想知道啊，就是说韩良璐还有哪一些宝藏是大家没有看到过的。那我现在这边可以预告，就是说至少会有30、40本书会跟大家陆陆续续见面。就接下来有计划的嘛，而且不是像这个《狗日子》这一本是这种这再个版是的一嘛，个，我说是个暖身之作，对，对但对是后面都是第一次曝光的一些作品嘛，对对对，那像这一本它其实也是增订版，
所以里面有一些内容其实是跟2003年出版的那一本是不不一一样样，的。对，整个美编还有里面增加了很多过去没有的摄影跟插图，还有呢，甚至文章的部分也有很多是过去没有的，都收进来了。是，那接下来的图书呢，这个我们的朋友呢就可以期待了。好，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呢，邀请的是台湾已故作家韩良璐的先生，同时呢，也是国立台湾艺术大学传播学院的院长朱全斌朱老师哦，来跟我们姐分享他太太的作品。那么韩良璐小姐呢，是在今年3月因为癌症过世，目前呢，朱全斌老师呢，也开始有计划的整理他的作品出版哦。那么如果各位听众朋友呢，对这些作品有兴趣的话，也不妨来阅读一下哦。重新认识韩良璐小姐，也感受她跟先生朱全斌老师之间的深刻情感。那么今天在节目的最后呢，要再次谢谢朱老师哦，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你们的故事。谢谢老师哦。谢谢你。